除了课本上的知识以外，台湾的学生在公民素养上的表现如何？根据2022年国际公民教育与素养调查研究显示，在全国24个参与调查的国家中，台湾八年级学生在公民认知测验上的整体平均得分是583分，排名第一，高于国际平均值的508分。相较于欧洲国家的民主发展，我们台湾的民主发展其实是比较短时间的，就是说以时间来比较的话，但是我们的学生在这里的表现完全不输欧洲民主国家的学生。包括在移民人权、族群与性别平等、环保意识等面上，台湾的学生都有表现优异，拿下第一，也对政府组织的信任度高。学者认为，这和疫情期间学校维持线上教学以及108课纲强调探究和实作教学有关。整个课程的这个结构跟国际议题关注的这些趋势是非常接近的。不过台湾学生在校外活动的参与度方面，像是帮助当地社区的志工团体等组织，则明显低于国际平均。整体的素养教育呢，不会偏颇在只是记东西或是背诵一些需要知道的，那希望这一些都能够在他的生命中变成可以是行动出来。学者建议校方和社区机构和产业合作，鼓励学生有更多元的参与机会，实践服务学习，培养公民素养。教育部也希望透过三级辅导机制，协助教师真能落实多元文化及性平教育。原视新闻综合报道。